我已经不是什么太子了。现在的我只是一个垂死之人，没有什么人愿意再多看一眼的废人。不，你还有婉儿。你早就不是我的婉儿了。从你下笔写下那封诏书之后，你就离开我了，不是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婉儿对不起你。我知道，像我这样的人，根本不值得你去为我牺牲。殿下，殿下，你不要再说，你不要再说，不要再说。可我还是要谢谢你，谢谢你昔日对我的恩情，谢谢你能在我垂死之前来看我一眼。殿下，婉儿，我好怀念以前认识的婉儿，无忧无虑，一起相识读书，一起赋诗为文。我也是。你慢点儿。婉儿，能再给我念一念你读过的诗吗？我特别想听听你读诗的声音。好。夜下洞庭初，思君万里余。露浓香北冷，月落尽凭虚。好听，真的好听。我好想每天都能听到婉儿的声音。殿下，殿下，婉儿，我很累了，我想睡会儿。你继续念，我要听着你的声音进入梦乡。好。江南曲，叹复经北树。书中无别意，唯怅旧离居。世子谈经处，学成可自留。故谈一老师，参见圣荒丘。出笔。
陈华被瞻仰，天北皆献丑，太平辞早逝。长月寄红袖。怎么样？婉儿说，她要考虑。今日又岂会为你这种小人而压上自己的后半生？皇上，他药煎好了，可以服用了。皇上，你怎么了？把你的命卖给朕吧！皇上恕罪，皇上恕罪！把你的命卖给朕，朕保你的家人，日后光耀显赫，无人能比。皇上为什么要用奴婢的性命啊？派人杀死陈凤玉的是朕，派人袭击你的也是朕。朕本来没有什么失心病的。为什么呀？朕这么做都是装出来，想瞒过所有人的。故意要让太子夫妇、太平公主、武三思父子、阿瞒父子，通通都以为有机可乘，然后又以为是你串通了陈凤玉谋害朕的，朕叫你夜诛无数。是要让他们误会你想制毒谋害朕，朕还派人让他们把药藏在你的床下，再故意派人把藏的药搜出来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为什么要陷害我？朕这么做，自然别有深意。但这个你不必知道。不过，你放心吧，朕不会白要你的命的，也不会强人所难。如果你愿意卖命给朕，朕可以给你荣华富贵；如果你拒绝，死后便什么都没有。人都死了，还要荣耀干嘛？我还要照顾我妹妹，我还不能死，
我也不想死。劝你还是考虑清楚。要知道，无论你答应还是不答应，你的命都是真的。所有人的性命都是真的。所有人都是的，都是真的。姐姐，对不起，我怕皇上，所以我不敢见你。对不起。到底皇上要我的命干嘛？姐姐，对不起，你别怪我，对不起。发生什么事了？皇上御赐驾崩了！难道六宫女已经下手加害了皇上？我们得马上进宫去，要不然这帝位就让人抢走了。雷长，在，马上给我准备兵马，本宫要进宫。遵命。爹，咱们的兵马已准备妥当，随时候命。好，究竟这消息是真是假？相信太子、太平公主、武三思他们一听到这个消息，定然马上发难。难道他们想？方生，调集兵马，我们要夺宫。是。皇上，皇上！皇上，你不是？朕故意散布谣言，说朕遇刺身亡。皇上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朕是想知道，在朕的身边，到底有谁想争夺朕的皇位？皇上，他们现在正迫不及待地通通向这儿跑来。真不愧是我武曌的子孙呐！皇上，奴婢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要让你的亲人跟你争夺皇位？这样做对你有什么好处？只要同我争夺皇位的，我都要将他铲除，永保我江山天下太平。你不挑动他们，他们未必有这个胆量来跟你争斗。如今，你不但陷害他们，你还陷百姓于兵荒马乱之中。你不是要保天下，你是要毁天下。
既然他们以为朕遇刺身亡，便会以为你是凶手，你还留在这里干什么？你不怕他们抓住你，然后再把你这个凶手千刀万剐？你能为朕扫除逆党，你算是立功了。那你走吧，这些珠宝都是你的，无论你的命卖不卖，朕都要定了。你从南边应天门逃出城外，或许还能保住你的性命。不过奴婢的贱命是终究不会卖给你的，我一定会好好的活下去。这些是你给我和我妹妹一起生活的盘缠。记住，要想保命，从南边应天门出城。皇侄、皇媳，看见朕还没有死，很惊奇吗？听闻皇上遇刺，五内如焚。如今见您安然无恙，媳妇也就放心了。太子妃平时柔弱不争，可第一个说话的就是你。这样锋芒毕露，要想坐上朕的龙座，恐怕难以服众啊。自古成王败寇，秦始皇灭6国，一统天下；汉高祖四面楚歌，逼死项羽。
哪一个不是锋芒毕露，锐气逼人？伶牙俐齿，气势不小啊。不过要做龙座的，究竟是你呢，还是太子，我的皇儿？母皇，我皇上跪地无恙，那是哪个散布谣言，说皇上遇害了呢？是朕。怎么？怕朕有阴谋吗？皇上是我们的娘亲，娘亲又怎么会谋害自己的子女呢？八皇兄不就经常这么说吗？八皇兄，皇妹说的对，母皇一向疼惜我们，可能是跟我们开玩笑。如果你们还笑得出来，那就尽管笑吧。朕也想看一看，到底谁可以笑到最后。不错，朕假传遇害，便是要让觊觎地位的人站到朕的面前，也好趁朕还在地位的时候，带朕看个清楚。阿蛮，你也等不及了，跑来要朕退下来吗？可是阿蛮已经坐在棋盘前，不得不思前想后，争取胜算呀，皇祖母。让你赢了一盘棋，你就拽起来了。天下胜负，朕是不会输的。小鱼啊，小凡姐，你终于回来了！你知道吗？皇上驾崩了，什么皇子、太子，这个王那个王，全都带兵冲进来了。快跟我来！看来这一次要死很多的人，我们快点逃跑吧！啊，小福呢？小福，哦，小马哥已经带他逃跑了。现在这时候，所有的人都冲向迎仙宫，我们朝反方向的应天门逃跑吧。走。此刻你由南边应天门出城，或许还能保住你的性命。可怜的人不止我一个，其实皇祖母也很可怜。其实朕也很相信是没有人要害朕的，可惜这是个笑话，当不得真的。小凡姐，我们快走吧，快走啊，小凡姐！小鱼，你先走，我还要去个地方。哎，小凡姐，小凡姐，此刻危险，你还要去哪里啊？皇上，臣所统领的下官，太子，连同凤阁侍郎张典之，公主麾下的兵马，襄王府司马袁术己，4路兵马齐聚玄武门。皇上，真的有把握？4路兵马，听起来声势多浩大呀！说穿了，不过是乌合之众。他们不是在玄武门正厮杀吗？皇上，你的兵马已经是杀的杀，降的降，全没了。就算我们的兵马都是些乌合之众，也足以让你屈膝投降。朕的兵马全没了，
这么说，镇城外的10万兵马也被你们杀尽了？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！你为什么回来？皇上，快说，为什么偷偷闯到宫里？谁派你来的？是何居心？奴婢不敢，奴婢是这里的宫女。皇上安排是想让他欺骗我们，让我们误以为是他谋害了皇上，好引我们来争夺皇位。既然只是一个傀儡，皇上看见了他，何以如此震怒？或许他还真的不是一般人。是，不然皇上为何如此震怒啊？爹！城外10里之处发现飞骑大将军率领10万兵马，动向不明。原来你调动吐蕃突厥10万大军，是来对付我们的。我们进宫已有1个时辰，按理说，他们早就应该发兵围剿，可为什么到现在，他们还是按兵不动呢？你为什么不去应天门？难道你忘了朕说过的话吗？奴婢是想逃出去，但是但是什么？奴婢看到有兵马来到迎仙宫，奴婢担心皇上有事，所以奴婢……你担心朕？啊？天意啊，天意！朕让你从应天门逃走，因为朕早已命人在那儿监视着，一见你出城，即是时机成熟，马上通知城外兵马挥军灭贼。谁料你竟担心朕，而又跑回来，你这是令朕功亏一篑呀！原来这个丫头就是发兵的暗号。如今暗号发不出去，10万兵马只能按兵不动，我们不会有事的。皇上，你的10万兵马已经形同虚设，你现在还有什么可以跟我们较劲的？媳妇劝你，认命吧，你的皇朝结束了。那朕要知道，谁的皇朝要开始了呢？太子的皇朝要开始了。皇上，我劝你还是收手退位吧。慢着，皇嫂，皇上退位也未必就是七皇兄继位吧？今日天下已姓武，继位的皇帝他也得姓武。皇上不是已经赐太子姓武了吗？既然如此，太子继位那是顺理成章，有何异议啊？皇上的儿子又不是七皇兄一个，8皇兄不是也曾经当过皇帝吗？七皇兄啊，继位仪式姿势体大，不如大家从长计议吧。或者我们再商量商量。有什么好商量的？现在，张柬之、崔玄伟
还言范，敬辉4位大人都已经站在我们这边了。太子继位，势在必行。哼！玄武门外，你我兵马相当，势在必行的也不止你一个。如今天下逆转，皇上以女儿身登上大宝，继承大业，未必也要是男人吧？哼，妹妹，我还以为你是替八王爷说话呢，原来是自己想当皇帝呀。看看你们，龙位还没有坐上呢，就开始狗咬狗了。你们如此互不相让，朕倒想知道，你们凭什么掌管天下？天下谁属，已经跟你没有关系，退不退位，由不得你。是吗？想要夺位，除了要让朕退位之外，难道不要传过玉玺吗？难道你已经把玉玺藏起来了？哼，没有玉玺，就是登上皇位，那也是名不正言不顺。何况朕的10万兵马还在城外，没有朕的号令是不会退兵的。怎么？你们争来争去，以为可以坐上这个皇位多少日子啊？太子继位，人心所向，大势所趋。如果你们要争，那就会失去人心，自取灭亡。人心所向，大势所趋。哼，我们几个凭什么坐在这里啊？大家心里都很清楚，任何改朝换代，靠的是实力。别冲动，有话好说嘛。坦白说，我们怎么会在这里？还不是想当皇帝。莫忘记，如今兵临城下，玉玺又不知所踪。如果我们还要自相残杀，恐怕未当皇帝变成鬼了。我觉得皇姑所言确实很有道理。如今谁当上皇帝，都要面对皇上在城外那10万兵马，我们哪一个可以应付？不如我们再跟皇上好好商量商量。其实未必一定要让皇上退位。现在事情到了这个地步，就算再怎么商量，也是无济于事。既然皇上设计坑我们，看来他根本就不想传位给我们任何一个人。母皇年事已高，总要找人继承大统。不想传给我们，难道真的想传给那2个张氏兄弟？我败给谁都认了，唯独那2个不男不女的妖人绝对不行。如果那样，我定会杀了他们。可他们2个是皇上的男宠，如果杀了他们，这样会让事情弄得更僵。不如收买他们，让他们去说服皇上。你这是与虎谋皮！事到如今，成王败寇，我们没有什么退路。如果你们大家愿意助太子成就大业，那到时候封王拜相肯定要比目前显贵得多。我不敢食言。反之，要是你们敢和我们作对，那我也敢保证，到时候即便是尸横遍野，我姓韦的就算流尽最后一滴血，也要踏着你们的尸体助太子登上帝位。
知道朕正在设计对付想要夺位的人，难道你以为朕不会早有防备？朕倒要问问你，你到底担心什么？你为什么又跑回来？奴婢也不知道，奴婢只是觉得皇上很可怜，所以担心皇上有事。朕可怜？很多人都说朕残暴、冷血淫乱，可从来没人说过朕可怜。究竟朕何以可怜呢？要杀皇上的，都是皇上的至亲，骨肉相残，这不可怜吗？虎毒不食子，可皇上却要先下手为强，难道不可怜吗？皇上不相信没人害你，所以故意给大家机会，结果他们真的来了。皇上也真的对了，所以奴婢觉得皇上更加可怜。朕曾经陷害过你，想杀你，可反过来你倒可怜朕。你说过你有妹妹要照顾，所以你绝不能死。你却担心朕比你自己和妹妹还要多。奴婢的妹妹现在有人照顾着，而且奴婢也不打算为皇上而死。奴婢只是想来看看皇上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就这么简单？就这么简单吗？人算不如天算，朕诈作杀你，又要买你的命，全都是要你痛恨朕。到朕放你的时候，你会毫不犹豫地走，你会不知不觉当朕的传信鸽。其实皇上大可以去派心腹办这件事情，不是更妥吗？朕没有心腹，有的只是可以利用的人，事关重大。朕的子女侄媳怎么会不严密监视朕身边的人？利用一个无关痛痒的人，本来最是妥当。你却这么简单的跑回来，让朕败得无话可说。皇上，他们真的会置亲情于不顾，为难你吗？朕没想到，最后败在了你的单纯，败给了你的善良。冷姬，你要记住爹说的话。知道，爹。皇妹，那我说两句。皇兄请讲。皇嫂，我们现在4路人马，总共不过3、4万。就算我们拼尽全力，又如何敌得过10万雄师？要拼死周旋。要是我们败了，你们就把责任推到我姓韦的身上。好气派！假如你真的能够运筹帷幄，那我武三思也乐得成人之美。皇兄，如果你继位之后，
恢复大唐国号，还礼堂社稷。皇帝定当匡复太子，一战定江山。多谢皇帝。此事凡我礼堂子孙人人有责，皇帝请放心。若皇兄登上大统，一定不会忘记皇帝之元首。难得两位皇兄同声相应，同气相求，小妹又岂有置身事外之理？你们高兴得太早了吧？都想过没有，如何对付那城外的10万兵马？如何找到玉玺？你们是否已经想好了应对的计策？啊？启禀太子太子妃，内侍有人上官婉儿求见。请皇上速速退位。看来，终究还是你赢了。令月虽有朕的风范，可是不及你狠。三思狠，却没你聪明。隆基，你很聪明。但毕竟重情，最终只有你才是朕活脱脱的写照。承蒙皇上赞许，媳妇一定会辅助太子好好治理天下。既然你跟朕一样，太子还能驾驭你吗？终有一天，你会按捺不住，踏上篡位之路。你以为朕会让武士天下变成韦氏江山？太子妃是全心匡扶我，成就大业，皇上勿要挑拨离间。果真夫妻情重，到你死在他手里的时候，你便知道他的眼泪可是要你的命。我一定会要人的命。可不是太子的命。你叫朕如何活下去？朕已经垂垂老矣。这些年来，有他们为朕排遣顾忌，你们用不着杀他们。如今你们让朕难过，朕便要让你们活得更加难过。皇上，你误会了。其实让你难过的不是我们，是他。婉儿叩见皇上。是你出卖朕，
们。请皇上恕罪，婉儿也是情非得已。在宫中，要生存到最后，便要依傍最大的靠山，这也是皇上教婉儿的。婉儿知道，皇上始终对婉儿跟六郎的事耿耿于怀，更何况皇上年事已高，如果婉儿不另谋出路的话，婉儿恐怕很难生存下去。王任对你如此信任，对你委以重任，你竟然投靠他们，而如此出卖朕。你已经看过锦盒内的东西了吧？你把它给了太子妃。委以重任是真，可相信婉儿却未必是真。皇上将婉儿跟张氏二人送到城外去，难道不就是为了监视婉儿吗？这两个小人早有谋反之心，此举无疑是送羊入虎口。婉儿也是为了自保，献宝卖主，情非得已啊。连那两个跳梁小丑也敢造反，朕早知道你们所有的人都会害朕，朕想不到，竟然连你们这些微不足道的蝼蚁都想造反，这才是天下最大的笑话！最大的笑话！自秦以来，传国玉玺，乃国之重器，得之受命于天下，失之气数已尽。如今这玉玺在我手里，你那10万兵马，岂敢轻举妄动？谁敢阻我太子登位？死老太婆，你气数已尽。那又如何？没有朕的旨意，他们是不会轻易退兵的。你们高兴得太早了。那么好，你们两个上来呀！当一队坐困愁城的帝后，当一队坐困愁城的帝后吧！皇上昭告天下，传为太子刻日于通天宫登位。上次所有的兵马进城，我们还没有出宫，就被兵马挡回来了。我早就知道会有一场大变，果然真的天变了。这次，不知道会有多少人头要落地了。哎呀，是多少人要遭殃啊？这个怎么办？会怎么办呀？这一次，我出人头地的机会来了。顺应天时，受兹明命，朕承皇天之眷命，乃烈圣之洪修，奉上皇圣神皇帝之诏，于正月25旨告天地宗庙社稷及皇帝位，深思付托之重，实切京业之怀，望室内之臣不懈于内，忠志之士忘身于外，大赦天下，与民更始。钦此。神龙元年正月25日，太子李显即帝位，册封韦氏为皇后，封相王李旦为太尉，太平公主加号镇国，
梁王武3司进位司空，访宫女3000，另免金岁税赋。正月26日，上皇帝武曌移居上阳宫。2月7日，新帝李显率百官拜谒上皇帝，赏尊号则天大圣皇帝。2月初4，新帝复国号为唐。才刚过初冬没多久，天气一下变那么冷。此刻这里犹如冷宫，门前冷清，冷暖人情。如果你还学不会冷心冷面，你迟早会冻死在宫中。如今只有奴婢陪在太上皇身边，你就放过奴婢吧。就算你再怎么责怪奴婢，日子也不会好过一点。可是也不会更难受啊！嘿呀，真是虎落平阳被犬欺呀！想当初谁不对老夫前呼后拥，今天却呼呼喝喝，真是人情冷暖呐！说的是呀。奴才叩见太上皇。你们两个这般大呼小叫的，所谓何事？回太上皇，刚才刑部，皇上已经下令恢复大唐旧制，天地春夏秋冬6宫，恢复吏礼户兵刑工6部，神都也改为东都称号，就连皇上他也不姓武，他改姓李了。刚才刑部通知奴才，2位张大人的府邸已查收完毕，应太上皇所求，将他们的遗物带回给太上皇。可是那些看门的小太监是百般刁难，又是盘问，又是查实，是奴才据理力争，才得以放行啊！狐假虎威！皇上，请过目。奴婢来帮你。5郎6郎的东西，朕不要别人碰。奴婢参见郡王爷。免礼。你我曾经共患难，纵非知己也是良朋，你大可以叫我3公子。你孤身一人随皇祖母移居上阳宫，实在是辛苦了。多谢3公子关心。虽然如今就只有奴婢一个人伺候太上皇，不过奴婢觉得跟太上皇相处反而容易多了。奇怪，现在皇祖母大权旁落，被皇上软禁于此，照理应心情渐佳，为什么反而容易相处了？
从前太上皇生杀予夺，喜怒无常。虽然现在说话一样尖酸刻薄，但不知怎的，总觉得风趣的多了，跟他说话也轻松的多了。皇祖母一直背负天子大权，不但被压得喘不过气来，连人性也几乎泯灭了。如今失去大权，反而让他得到了解脱，终于恢复了人性。如此说来，那太上皇是因祸得福了。孟凡，可否留心皇祖母的举动？若有什么情况，马上通知本王。太上皇曾经说过，三公子最重亲情。可是如今，太上皇只不过是一个年老多病的老人家，三公子何苦要如此对待他？本王这样做，也是为了皇祖母她老人家好。这大半年来，10万兵马依然屯兵城外，皇祖母始终不肯下令退兵。皇上皇后深感害怕，秘密调动各地兵马。皇祖母又怎么会想不到呢？所以兵戎相见，早晚之事。如此说来，那百姓岂非又要活在兵荒马乱之中？如果事情真到了那个地步，以皇后的品性，宁愿玉石俱焚，也绝不会让皇祖母得逞。如此一来，皇祖母难免危机四伏，所以我才需要你来帮我这个忙。三公子未免干戈大气，为保太上皇性命，奴婢实在佩服。不过，奴婢不能出卖太上皇。这怎么能算是出卖呢？太上皇最痛恨人家出卖他。上官大人的事情已经很让他心痛，他现在有病在身，就连服用丹药的事也是由奴婢一个人负责。可见太上皇只信任奴婢一个人，所以我绝对不能做出同样的事情。更何况奴婢相信太上皇也不想看见兵戎相见的。早年他废了李氏皇帝，然后自封为帝，之后把起兵反对他的人全部杀绝，今天也会是一样的。不一样的，我不懂该怎么说。总之，我就相信他不会。纵使你没有看错皇祖母，可是皇上武三思，就算是本王和我爹为了争夺天下，都会不惜一切的。如果你真的要站在皇祖母那一边，那就千万要小心了。多谢三公子关心，奴婢定当谨慎小心。新帝登基，放了3000多宫女出宫，可是就是没有我们的份儿。你不是自愿进宫的吗？怎么又想出宫了呀？当初入宫只因家贫，只为混个3餐温饱。可如今看到越秀姑姑无辜枉死，小凡姐又陪着太上皇被困上阳宫，想到这一切，我真的好怕呀。小福姐，你说小凡姐还没有机会离开上阳宫回到这里吗？谁知道啊！但是我已经叫小马去打听了，到现在还没有消息。不过听说皇后最恨太上皇了，如今皇后得势，万一要对付太上皇的话，说不定小凡姐会被拿去陪葬，永远都出不了上阳宫呢。哎，这也未必。听说小凡姐跟太上皇相处的不错，到时候如果太上皇再次得势的话，那小凡姐就可以飞上枝头了。我们还得巴结她呢啊！哎呦，我们这些宫女啊，半点由不得自己，只能任人鱼肉啊！我才不要任人鱼肉呢！我要做主，我要当家，我要找最大的靠山，我才不要让别人欺负我们姐妹。对。你们都在呢。哦，周公公。参见周公公。免了，皇后懿旨，让你进宫觐见。皇后娘娘要见我。娘娘。奴婢叩见娘娘。你会梳头吗？奴婢会。奴婢的手艺是上服局的赵尚福亲自传授的。赵尚福，从前那个死老婆子一直找他梳头，
来吧。是。奴才告退。娘娘的头发秀发如丝，怎么梳都好看。你很会说话呀，也很会把握时机，不像你姐姐那样。娘娘认识姐姐？认识。那个死老太婆子不是很喜欢她吗？要是那死老太婆子还在位的话，你姐姐一定会取代上官婉儿，成为她身边的第一红人。不过呀，要是等那死老太婆子死了，你姐姐也一定会跟着她一起下葬的。姐姐一向鲁莽行事，如果有冒犯娘娘的地方，请娘娘恕罪。我叫你来就是要给她一条生路啊！皇后娘娘驾到！媳妇叩见太上皇。奴婢叩见太上皇。奴婢叩见皇后娘娘。听闻太上皇凤体为和，媳妇特来拜见问候。哎呀，这蜀往东来的，身体不好要及时进补啊。我这儿有一锅狗肉，正合时宜，太上皇趁热吃了吧。狗肉，你凡事当真，出人意表。啊，哎呀，是因为这条狗太不听话了，我把它关起来，狠狠地打了一顿。可没想到它太老了，经不起打，被打死了。哎呀，谁让它不识时务，到现在居然是尸骨无存。关门打狗只有死路一条。不过朕劝你要一击必杀，否则赶狗入穷巷，迟早被这条狗反咬一口。孟凡，本宫不吃狼心狗肺，喂狗吧。奴婢遵命。孟夫，你也退下吧。奴婢告退。如今已无旁人，你有什么话，尽管讲吧。皇上已从各地调来20万大军勤王，为了避免兵戎相见，我劝太上皇速速下旨，退兵吧。20万大军，有多少是三司的兵马？还是太平公主和八皇儿的？就算你赢了，你那江山，可又剩下多少？朕劝你还是偏安一隅，做你的皇后吧。得了吧你！朕当皇帝的人才称自己为朕，你现在又不是皇帝了，别朕的，朕个没完没了。哼，叫什么没关系，这片江山就是让我拱手让出去，我也要交给姓武的或姓李的，但绝不会交给姓韦的。是吗？你愿意交给姓李的、姓武的？我看你谁都不愿意给。我那一对儿女，重任先惠，他们不姓李吗？可你又待他们怎么样？他们不是也惨死在你的手中吗？可怜我那2个孩子，
连20都不到，贤惠还怀有身孕。你听信那2个妖人的几句妖言，就把他们给活活的毒死。你到底杀了多少姓李的呀？啊，你自己都数不清了吧？无论镇杀再多的人，也都是为保举江山。你想不劳而获，痴心妄想。好啊，那本宫就跟你耗下去，好好看。啊！哎呀，你看，你现在都是82岁的老妇啦，老妇！本宫呢，比你年轻30多岁，我倒要跟你好好看，到底谁长命百岁，到底谁笑到最后。你想跟朕比长命，朕乃万岁，你可别后悔。万岁！我看你没了地位，没了那2个妖人，你还能活几天？妹妹可好？原来你去服侍了皇后娘娘，那你以后一定要谨言慎行，万事小心呢。我才不像姐姐那么爱闯祸呢。姐姐，对不起，那天跟你约了要相见，可是皇后娘娘急着召见，所以让姐姐空等。你不会怪小福吧？姐姐怎么会怪你呢？姐姐只要知道小福每天过得开开心心，吃好穿暖，无病无灾，就算不能天天相见，姐姐也就满足了。姐姐这么疼妹妹，妹妹当然也要这么疼姐姐啊！别卖口乖，你要听话。你要知道，这宫里头是最危险的地方，就算姐姐多想保护你，也力不从心，我们也只能任人鱼肉。所以你要记住，不论什么都比不上保命重要。我知道，我一定不会任人鱼肉的，我一定要保住性命，在宫里活到最后，笑到最后。姐姐，如今太上皇已经失势，不如你跟我一起投靠皇后娘娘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在一起了呀。是皇后娘娘让你来跟我说的。是，她要你打听太上皇的一举一动，如有异动，及时禀报。不行，我不能背叛太上皇。为什么？现在全天下的人都觉得你们是一伙的，他们一直都是水火不容。他日如果太上皇归西的话，皇后娘娘一定会对你不利。姐姐，你要未雨绸缪啊！太上皇已经众叛亲离，如果我再这么做，他太可怜了。在这宫里，实在有太多可怜的人，帝王、皇亲、宫女、太监，莫不在争斗之中。姐姐不想卷入其中，更加不想让你深受其害。你跟皇后娘娘还是疏远些好。姐姐，你太天真了。现在宫中最大的势力就是皇上，还有皇后娘娘，非有即敌。皇后娘娘说过，他日如果太上皇归西的话，她要你一起殉葬。这是最后的机会。你
妹重聚，不应该很开心吗？太上皇，你怎么知道？刚才那个小宫女一进来，你的目光便再没有离开过她。你不是对我说过吗？这宫中你还有个妹妹，不问便知了。她叫你投效皇后了？太上皇，这个你也知道？刚才皇后拿来一锅狗肉，岂会只是为嘲讽朕的？她是故意制造机会让你们姐妹俩独处。当然，皇后是另有目的的。这是什么？都瞒不过太上皇的眼睛。朕14岁入宫，快要70年了，看尽了人间百态，谁骗得了我呢？不过只有那一次，那就是你，竟然让朕大出意外。骗你的，骗不了你；不骗你的，却骗了你。那是奴婢的问题，还是太上皇您心思的问题啊？你是讽刺朕心地不好吗？奴婢不敢。那皇后拿什么要挟你归顺她？皇后娘娘要奴婢陪太上皇殉葬。她就只有这点伎俩，真是难成气候。其实太上皇，您这么英明，曾经什么都拥有过，为什么不退下来，好好度享余生呢？要来劝朕吗？你是怕皇后对朕不利呢，还是真怕要为朕陪葬？朕是长生不老的，所以你也死不了。那奴婢真的是要祝太上皇您万岁万岁万万岁了。哼，信不信由你了。以前太上皇还精神百倍，可如今太上皇睡得都没之前多了。就算不为自己的身体想想，也该为奴婢们想想吧。身陷困境，你还如此放轻松，真不简单呢。奴婢的心情重得像石头一样，差点一沉不起，怎么会轻松呢？死不了的。当日朕当众夸赞皇后跟朕相似，但是令月三思一定甚为不服。就算响儿已经登位，他们两个早晚会图谋不轨。你想想，在这种形势下，皇后的凤座是不是可以长稳安坐而毫无隐患呢？原来早在当日，你就已挑拨离间。可是他们始终是你的至亲啊，你怎么下得了手呢？自古多少帝皇是死在至亲之下，要成大业，便要六亲不认。难怪太上皇当日会赐死皇帝的一对孩儿。听闻太上皇还把自己的亲生女儿也给杀掉。你，奴婢失言，奴婢知罪。走，快走，别烦朕。奴婢告退。奴婢参见娘娘。免了。孟夫啊，那件事情你姐姐答应了吗？答应了，当然答应了。有谁是不怕死的呢？嗯，好啊。
真的有哭声，真的有！或者是做梦了？快去呀，快去呀，快去！太上皇，没有啊，不是又在误不一阵吧？别闹了，没有人会相信你的。我的药呢？快拿来！我的药，我的药，哦，在这儿。我的药，太上皇，少吃点儿。怎么样？什么？你竟然欺骗皇后娘娘！我也不想这样啊，但是姐姐的不肯，皇后娘娘又一直追问，我总不能告诉她真相，她会杀了姐姐的。哎，可是那也不是办法呀。皇后娘娘要孟凡去监视太上皇，可是太上皇真有什么动静的话，你也不知道啊。哎，到时候你们姐妹俩可是要杀头的。那怎么办啊？小马，你帮我去劝劝姐姐好不好？帮帮我。哎呀，不行，你姐姐最疼的就是你。你都不行，何况是我呢？那完了，完了！孟福，孟福，我再帮你想想办法就是了嘛。这里来了，这里可是软禁太上皇的地方，要是被误会了，可是要杀头的。哎，这不天气慢慢转凉了吗？内侍省让我送点木炭过来。哎，对了，听孟福说皇后娘娘要挟你，要把你给太上皇陪葬，你到底有什么打算？我也不知道，船到桥头自然直吧。孟凡啊，有的时候在宫里自私一点，没有人会怪你的。我知道。我也很自私，我不想死，我也会想尽办法保命。但是，我不想为了保命而赔上别人的命。我知道你一向很固执，可是万一到了危急存亡的时候，希望你想想孟福，不要以身冒险。我明白。我还要打扫，你把东西先放那边吧。那我先走了啊。小马，你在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呀？孟福怕皇后娘娘对你不利，你没有答应孟福，万一太上皇这边有什么异动的话，孟福不能通知娘娘，到时候你们两姐妹就更加不得了了。所以啊，所以你就偷偷跑来这里，看看太上皇有什么秘密，然后你好回去，让孟福对皇后娘娘有所交代。孟凡，孟福这样做也是为了你啊。这不是石经金光藏景陆行神经吗？这是本道书啊，我还以为有什么秘密呢。这是什么书啊？啊，这你就不懂了吧？告诉你，鲁公公曾经跟我说过这么一个故事，说春秋的时候，周烈王太子姬晋，他呢遇到了一位仙人。仙人教他的这套石经金光藏景陆行神经，说只要练30年，
炼成了金丹，便可麒麟跨凤升到天上去，人称升天太子。这个不就是活脱脱的神仙故事吗？两位国公爷，干嘛要收藏这个东西呢？我想，也许他们跟秦始皇的想法是一样的，想成仙吧。哎，每个朝代的皇帝都想长生不老，真没想到二张这两个妖人也想成仙啊！来人呐！来人呐！来人啊！来人呐！太上皇，太上皇怎么了？奴婢来了。太上皇，怎么了？朕又听到婴儿的哭声了。上阳宫内冷冷清清，哪来的婴儿啼哭啊？有啊！太上皇，您服了丹药了吗？服了。你为何问这个？太上皇不是跟奴婢说过，太上皇是长生不老的吗？所以奴婢也死不了啊。你想说什么？太上皇为什么会喜欢两位国公爷呢？是因为他们年轻，还是太上皇以为他们可以令你年轻呢？太上皇听过10金金光化形灵丸吗？你看了五郎六郎的遗物啊？奴婢本来以为太上皇是为他们的死而伤心，却原来是为自己在伤心。六郎，你们，五郎六郎，你们这么一去，叫朕如何活下去呀？奴婢来帮太上皇。五郎六郎的东西，朕不让别人碰。因为他们死了，就没有人为太上皇去炼制长生不老的丹药。那两个小丑暗中反对朕，值得朕伤心吗？当年如果不是要他们为朕寻找长生药，朕才不会把自己的孙儿和孙婿亲手杀了。你为了长生不老这些个无稽之谈，竟然亲手杀死了自己的孙儿孙婿。